以他其实说你好胖，是不是很棒的意思啊？不是吗？那不是很棒的意思哦。终于了。刚刚看到的就是有一百万种惹怒男友的场边女友。对，没错。我刚刚惹怒你了吗 ？Almost。我们今天非常正经，我们要来上课，上什么课呢？篮球小教室。篮球小教室要开课了。主要是要教什么东西呢？我们要教裁判的手势，比如说刚才这个，你好棒哦，是好棒的意思吗？啊，我们就好棒棒哎，还真的是好棒棒，不是？大错特错。所以我们现在就要来突袭这些场面的女友，你到底知不知道裁判的手势是什么意思呢？我觉得应该很多人都不知道。我其实也不是很了解啦。赶快来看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一起去看看吧 ，Let's go。这个是什么？裁判会这样打，是没事的。哦，这个球打到。哎呦！犯规！对，犯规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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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但是你有发现吗？刚刚老公在那边一直在给他打 pass， 狂打 pass。他是说你今晚上不要过来。这个是什么呢？裁判可能会这样子离开。是什么意思？有二头肌的意思吗？看来他肩膀很酸。不是。公布答案是。进攻时间为例。一般太难了吧？不会很难啊。拉的一个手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拉手。你都讲出来了。对。你这个。讲出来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这样的。我不知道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代表的数字几？那旁边十五，摸完你再玩一次。50、15、20、25。答案是六。如果是六号的话呢，裁判就会比右手再一个一。这个是什么意思？踩脚吗？踩脚吗？啊？绊倒了。踢足球。不是踢足球。答案是脚踢球。这个是什么意思？Jumbo 正确答案，好厉害！想要找一个难一点，你不要偷看嘛，我们看远方。好了，第二题还是来。我飘向北方。又上，继续来哦。又上，又是第二题了。这个是什么？阻挡犯规。这个是什么呢？三、二、一，知道。考倒他了！考倒，考倒。看。这什么意思呢？走步，走步，小试身手，答对。Go， 什么意思？这个是数字。九号犯规。来就是九。哇，这个是什么意思？脚踢球。哇 ，OK 啊。我们这节目还要不要录啊？那就这样子，谢谢你喽。谢谢大嫂，谢谢。谢谢我们的。谢谢谢谢谢谢，拜拜。厉害厉害厉害。我觉得已经够难了，搞什么？完了，走了。比赛正式开始。